欢迎收看世青中心，我是你的节目主持人梁诺燕 Rodney。 上一集和大家介绍了就是广东话版本的主题曲，今集就和大家讲一下这个台湾版本的国语版本的主题曲，它们就命名为急速启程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今年的世青主题就是取自路加福音的玛利亚起身并急速启程，所以呢让我们一起欣赏这一首国语版本的主题曲。我们起身前行，展翅飞翔，从世界各地来到这个地方。协同玛利亚回应上主，我们渴望服务，诚信天父的旨意 ，No so bad。他召召我们跟随耶稣，愿奉献，愿成神。愿勇敢答复如同神母，全世界听我们同声欢唱，我们高举双手蓄势待发，耶稣昔在永在今在，我们永不停止去爱。你是否一直在找寻自己，来见我们所见，全新的冒险。让我们一起来超越自己，卸下恐惧，重燃微笑爱心，全然地更新。不再回头看，不再抗拒，聆听心的声音，为答复这使命勇敢前行。全世界听我们同声欢唱，我们高举双手蓄势待发，耶稣昔在永在今在，我们永不停止去爱。玛利亚妇女众受拣选，这伟大心绪开启永恒生命，他全心信赖谦卑领受，这伟大奥迹来自永生天主，给予你，给予我们，我不再沉默，不轻言放弃，大声说，我的主，请相信我，我要大声赞颂。全世界听我们同声欢唱，我们高举双手蓄势待发，耶稣昔在永在今在，我们永不停止去爱。他毫不迟疑地答复使命，他如此年轻即可起身前行，愿你家乡翻山越岭去探望，见伊萨伯尔并向他问安，欢欣地相聚。那胎儿蒙祝福，他是我的主，我渴望也听见，因为你相信了并蒙受祝福。全世界听我们同声欢唱，我们高举双手蓄势待发，耶稣昔在永在今在，我们永不停止去爱。Todos para un día nos salvos Levantemos sus brazos Aunque se lua Jesús vive y no nos deje solos No más deixaremos de amar Todos para
世界听我们同声欢唱，我们高举双手蓄势待发，耶稣昔在永在今在，我们永不停止去爱。多谢晒台湾嘅青年为我哋翻译咗一首咁好听嘅国语版本，让我哋一齐继续为青年祈祷。更多世青资讯，请浏览我哋盐宇光普世青年节嘅网页，同埋 follow 我哋嘅社交媒体平台啦。